对自己好一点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反复無常，幾多生命會一剎道別，着雨蒸發着飄忽的天氣，永不回頭，感覺再難捨去，旅程不會再難受。我有件事想讓你幫個忙，對，就現在。難再一次擁有，感覺就像仿似彈指之間已睇透。敬請期待。